那谁第二名啊？我看看，卡个逼呀、啊！那 KZ 第二 ，AG 能超上来啊？KZ 也想赢，想保第二，肯定想保第二。KZ， 那 KZ 求稳的话，他单挑赢了的话会选供电，我估计不会选港口吧？上次他港口跟 W 一打都输了，他们想保第二的话，求稳的话会选供电，不会选港口。虽然他给白塔港口赢了。啊，那选宫殿，宫殿港口都不怕，兄弟们，只要我送黄不拿98K。第二、第三肯定不一样啊，兄弟。排名越靠前，到时候打起来，他就是会可以选主客场，一般都会选主场。有点优势的，懂我意思吧？他会有稍微有点优势，因为主场他可以办，之前好像可以办两个图，还是几个图，好像比多办一个图，多办一个你不是很擅长的图，不就是优势吗？对不对？积分越靠前越好。当然前四最好，对吧？先定个小目标，前四就行，多一条命呢。排不到了，儿子，马上比赛开了，七点开，你急给我取消重开一下。哎，没人敢跟我们打，你知道吗？今天2-0啊，不知道啊，看状态吧，我觉得看状态。状态这东西真不好，真说不好，兄弟们，这个东西不是人为能预测得到的，就选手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当天状态怎么样，对不对？就只能说练枪的时候感觉挺好，对吧？但打起比赛来，有些时候也不一定好，只有真正打起来了才知道。而且这个个人状态跟一些指挥的判断啊什么的，也有一点点关系。你指挥他妈的要是判断的准确，把把打的点都是人少的，他妈的突破上去或者狙上去啥的，手感也会变好。你把把人少，把把能突进去，那自信就来了呀，自信来了手感就来了。你要是指挥感觉不对，对吧？就跟我送黄以前一样，把把指挥打人多的地方，那你妈再厉害的人也打不上去啊，是不是？那你妈状态怎么好？开玩笑，开玩笑啊，开玩笑。我宋皇今天不要拿98K 就行，我只觉得只要不拿98K， 啥都好。真的，真有那么一点关系的，真的，兄弟们，不是我说。你说作为机枪手，你把把打的点都是人多，那么再厉害的人也扛不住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哎，大压了，大压了，去，跑了。被伤掉了。感谢关门大弟子的饭卡。B 又有一个掉了吗 ？B。B。哎，还有吗？